各位好，我现在大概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那个音效 IC 怎么跟那个LED 的驱动电路接。好，那前面的影片有介绍过，像这个音效 IC， 那音效 IC 的这两个点是接喇叭，就是8欧姆 0.5 瓦可以直接推，那这一根是接负，再来就是有一个圆圈和一条金属的这一条，这个是两个统统要接到正。好，那其他像这边 A 的这上面就是 A0、A1、A2、A3、C0、C1、C2、C3、D0、D1、D2、D3、B0、B1、B2、B3 这样上去。那我以后讲到说 A0， 那 A0 就是指的就是这个孔，C0 那 C0 就指的就是这一个孔。那 A2 就是在控制那个光键的开机跟关机那它接法就是这样，它是用一个有段开关，那切到你不接的时候，它就是关机。那把它接到正，那就是开机。那在开机的状态下，才可以去控制光键的敲击、攻击或是挥动。那这个 A0 跟 A1 就是分别在控制攻击跟挥动的那个输入讯号。那我们的音效 IC 可以控制6段的 LED。那一段 LED 至少可以推15颗一段的 LED 就是可以接15颗，那总共就是15乘以6段，就是有90颗，15、6、30、6、16、90颗，对，没错。好，那接 LED IC 哪一些角是接 LED 的？就是 D3、D2、D1、D0 跟 C0、C1 那它从D3 开始，这个是接第一段、第二段、第三段、第四段，然后 C0 是第5段、第6段，就是这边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。那它开机的时候亮的顺序就是先从 D3 这一段开始亮，然后3、2、1，然后再依序到 C0、C1。关机的时候就从 C1 开始关，然后再关 C0， 然后 D0、D1、D2、D3， 就是这样开过来，那这样关回去。好，那再来介绍这边底下一般这个电路图如果是你是电子相关科系的，应该就看得懂。这是8085的电晶体，那电晶体的角位就是这个是1级嘛，那这是 B 级这是 C 级 EBC。 那其实我附给你们的 data sheet 就有写了，这个都有写，其实你们自己看都可以。那电晶体的外观是这个样子，你假设你从这一面看，它从最左边那一只脚就是第一只脚、第二只脚、第三只脚，这里就有写emitter 跟controller 跟 base， 就是 ECB 三只脚，依序是 ECB， 就是是第一只脚是 emitter， 然后第二只脚是 C 级，然后第三只脚是 B 级，就这样子。其实上面这张图也有写，你看这里有写，这是 C， 这是 E， 这边就是 B。data sheet 的应该要自己看。那电晶体怎么接呢？假设我们要接第一段的 LED， 那第一段的 LED 就是第一段就是 D3 嘛，那 D3 就是接到第一颗电晶体的 B 级，这个是控制它开 on off， 然后电阻的一只脚接到正，然后再接到这一颗电晶体的那个 C 级，那 C 级这样子嘛那第三只脚一级就接到底下这一串，这个就代表是那个 LED 并接15颗用这个是符号嘛，并接15颗。那这边一级接到电晶体是怎么接到 LED 是怎么接？我们那个 LED 是这样子 ，LED 就是一般 LED 就是有分一根长角一根短角嘛。长角是要接正，短角是要接负。那我们刚刚讲一段 LED 就是15颗嘛，它的接法就是把它这样子串接在一起，就是长角通通接在一起，短角通通接在一起。那串接15颗串接在一起之后，
短的那一边就接到负，啊，长的这根角呢就接到刚刚这个电晶体是 ECB 嘛，那长的这一根就接到一极就是刚刚这边这个点就是一极，这个一极，那一极就是接到电晶体那个 LED 的正，有没有？一极这个一极嘛，一极就接到 LED 的正，这一排的正，好，那 V 极这个是 V 嘛 ，V 就接到 D3。D3 就在这边，好，这个是 D3，所以第一段的 LED D3 就接这一串，啊，第二段 D2 就接另外一串，那它的接法就是这样子，那这样子应该就没有问题了嘛，这样接好就是一串，啊，另外一串就是一样的接法，那这一根就接到 D2。啊，再来一串就接到 D1，再来另外第四串就接到 D0，啊，第五串就接到 C0，第六串就接到 C1，哦，我刚刚讲的 D3、D2、D1、D0、C0、C1就指着这个就是了，那大概就这样子，好。